十二是时间和生命流转的基数，是量变汇聚引发质变的时刻。当节目也来到第十二季，我很想知道他们的人生发生过怎样的质变。一日，一行，一对话，在对话中寻找自己的坐标。吃燕窝就选燕之屋，本节目由26年专注高品质燕窝的燕之屋冠名播出。豆奶牛奶换着喝，营养更均衡。本节目由豆本豆豆奶特约播出。探索太空新时代，本节目由立星冻干榴莲赞助播出。幸运的，真的。鲁豫有约一日行，提醒您稍后更精彩。鲁豫有约一日行，提醒您节目正在继续。哎呦喂 ！Hello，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了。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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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他说这是您经常。嗨，对，你好，嗨嗨嗨 ，Hello， 嗨，老板娘，嗨嗨嗨，我平时坐这个，我平时坐这儿，对，我坐在这里。什么人都看不见我，这也可以。对，然后这个牌是我买的，留着，我给他们留作。还有这个，这个就很清楚。你一般都吃什么的？我基本上吃那个有几款，嗯，咖喱牛肉饭，加辣，加辣，或者是煲仔饭。我常常来的是我，因为我跟他们这个经理吧，我刚才跟你打招呼那个，对对，我有他微信的，哦，我就微信他了，我几点来，然后帮我盯我的位置，然后我来之前就告诉他我吃什么吃什么，就下单，然后我一到差不多，我帮你点菜，哦，好好，刘小姐，你好，刘小姐你好，你先叫，我想要一个云吞面吧，然后想加一个虎皮尖椒，加一个虎皮尖椒，嗯。太好了，我今天吃也是咖喱鸡饭加辣，加辣，嗯，例汤，蒸个沙角，再蒸个烧麦还有凤爪，再一个冻的柠檬茶，你要喝？啊，我也是，对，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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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我从来不懂吃咖喱还可以在什么加辣少辣，咖喱不就是都一样的吗？其实它是加这个小米辣。那你可以啊，我觉得香港人不是很吃辣的。我非常喜欢吃辣的。没有啊，没放走冰，谢谢。好，那个是少冰。谢谢。所以你现在已经不怎么去香港了？很少，很少，有13年了吧？我到北京，嗯，已经离开了。那你算半个北京人了，已经。算是吧。那你应该平常很少有机会讲广东话了。很少。不过这样对于你拍戏、说台词还有蛮大的帮助的。我继续努力吧，因为同期声就比较困难，因为有时候
比如说我演一些是香港人或是某个地方，普通话不是那么好，就可以通知声。可是我演戏的时候，我已经好多年都是用普通话的。我第一次用普通话是拍那个《昭君出塞》。哦。刘宇健王，我演朱棣在世的时候，然后那个导演拍完第一场戏之后，他就问我：“张哥，你可不可以用普通话？”他说：“我们没有人知道你说什么。”我就答应他了，就比较辛苦，可是值得。一定要这样做。其实你每年在拍戏时间还是有一半以上。有啊。就你现在生活节奏还是自己掌握的比较好，有工作，但也有足够的时间可以生活。对呀，我有时候跟我老婆聊天都是，我们现在非常享受现在的生活，因为基本上基础有了，很多东西都有了，女儿也10岁了，快，不需要那么密去拍戏或者做很多事情。如果你翻查我，你很难找到我什么新闻的。我又不喜欢宣传，我又不喜欢出来。谢谢。嘉良哥，我们先来饭前吃一个燕窝，燕之屋的晚宴，很方便。太好了。出差啊，旅行啊，包括你们拍戏，都可以随身带一个，打开就可以吃。对，健康、美容、营养，挺多燕窝。真是挺多燕窝。不甜，挺好。这个是最好的，我很怕甜。我也是。是吧？我基本上不碰甜的东西，很少。哇，这么大一碗！谢谢。哎，我那天才知道你是当年还参加过海港城的建设。对呀。就是我们现在那个海港城。对，海港城。因为我是79年就出来工作了。进了新鸿基地产，你是不是做绘图吗？绘图，对，当时先建设是新鸿基中心，后来就建那个哈巴西铁。所以有一次，我跟我老婆，她要去买一件牌子的衣服，她知道在海港城里面。我说你跟我来吧，拐来拐去，拐头都晕，到了。她说你真的是以前在这里工作，不然你很难找的。海港城是我比较熟的一个地方，我每次去香港在里面转一下，挺好逛的。对，很好逛。我觉得香港人挺能吃苦的，非常能吃苦。真的，现在很多香港人都在北京，尤其很多演员什么都在北京。对，前两天温兆伦找我，因为偶尔会跟他聚一聚。反正很多都在这边，很多。霍建宏啊，麦包。哎，现在是不是想以前在 TVB 拍戏的这些年月恍如隔世？那呀，对，我曾经回去拍《与敌同谋》啊，然后我休息的时候在走廊看外面，我就回想我当时是怎么熬过来的了。我走的时候大概17年，我拍了60几部电视剧。17年60几部？不。而且你每一部是很多集的，对，有20集，有30集，有40集，有60集，有100集，所以基本上没听过。无线怎么讲，在里面对我来说，我得到了很多东西。其实你现在回过头去想，那样的历练，它绝对是有好处的，有好处的。所以为什么现在当年的无线演员在内地口碑绝大部分都很好，就是因为工作的态度。对，敬业。敬业，第一训练出来能吃苦。然后很多东西我们都觉得应该要做得到了，比如说准时啊，对白要熟啊，对白不熟，很快就传出去了。是。你很快就会完蛋了。不希望听到有一句话说我不好，尽量做好一点。比如说时间，我不光是准时的，我肯定找到。很多东西都要这样做好嘛。机会是人家给你的，一定要珍惜，因为机会很容易就没有的了。尤其这行太容易了。是。我小的时候我是很听话的，你叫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很少会去反对或者是对抗的。兴趣无限之后，我只可以拼命去做好每一个角色每一件事，才有机会红嘛。红了以后意味着什么呢？起码吧，机会比较多吧，会有更好的生活。希望当时也确实是比以前好了啊。
因为公司也给了我的钱也比以前多了，很好。现在这个环境就太不一样了。如果我以前那么红，换着现在，我可能做两年就可以，好好去享受。可是我觉得以前也有以前的好吧，那种沉淀是我觉得挺难得的。你比较红的那个时候，我正好也在香港工作。啊，是吗？对，我是96年到香港的嘛。哦，我是96年红的。你看我一去你就红了。对呀，对呀。《天天拿人》放的最后一集那天晚上，我看街上人很少，就很多人回家看了。以前可以有这个情怀嘛。像作为艺人，就是红与不红，外界对你的态度会变化很大吗？不会太大，因为我们比如说《难兄难弟》也好，哪部戏正在放的时候，我们都在无线拍戏嘛，都走来走去，然后在化妆间有电视机的，只会觉得哎，大家又在看了，挺好看的，然后笑得很开心，然后大家也会说哇，你那场戏笑死人了，什么就是像在家里面一样，一家人，我们不会说哇，你现在很红啊，什么不会。所以无线那个环境某种程度也有它健康的地方。对对对，就一到这个后台，一到这个化妆间，大家其实是很平等的，平等，你红与不红在这儿没有任何的意义的，没有，完全平等。你之前说梁朝伟，他照样去排队化妆的，他已经红了，没有特权的。像我特别好奇你们这些戏哈，当然创世纪因为格外的长了，对，其他戏也都蛮长的。对，比如你拿到我的剧本的时候，我这个人物的结局是一早就已经明确的，还是编剧会根据拍摄情况有所改变？还没飞页之前就肯定已经知道了，大家都知道结局是很重要的，你才知道你怎么去演的，因为它是影响到你前面怎么铺排下来的。所以你们都已经很习惯那样工作方法，就是比如说我到这儿可能今天会有飞仔。对对，我说创世纪飞了起码80集以上都是飞页的。我们去外景在进棚回到化妆间才有棚里面很多场戏的剧本。这种特别的工作方法，如今你回过头去看的话，你会觉得它其实不应该有这样的情况出现，意味着你事先很多工作你没有做到位。对，太过仓促了。因为我记得陈景红，他曾经说过，我同意的，你现在所谓你的剧本尽善尽美，所以你那么晚才给我们剧本吗？那演员呢？演员也要尽善尽美的。对，是吗？你现在你尽善尽美，我没时间看，那是不是对演员很不公平呢？当然是不好的。你可以设计一些东西更好，可是你没时间。对，所以这么一想，当年你们这么高密度去拍电视剧，其实有好的一点，就它可以快速的训练你成长。对，但是没有太多时间去更细的去挖掘这个人物。对呀，其实很多突破都是演员他自己，我们自己去想出来的。有一个场景我印象很深，应该就是《创世纪》里面，就你开车冲到水里边，对，然后那是你亲身上阵，对，用命去拍的。但这个不需要很专业的替身演员才可以完成的事情吗？我要是片方，你即便要求去，我可能都不会允许你去。就现在在外面，他肯定会不允许。可是无线不是的。你说我来，他们就允许你来？不是我来啊，他要我去啊。他们设计了那场戏，然后都知道很危险的、啊。然后拍一场戏的之前的晚上，我在棚里面拍戏，拍到5点多。我才收工，就拍到早晨5点钟。对，然后我早上8点钟我就要到现场拍那个水里面的戏。那他有一个游泳池嘛，然后那台车就把它淹在那个游泳池里面。然后我8点钟到了，我就先学吸那个氧气筒，因为我是不懂得潜水的。我在车里面朦朦胧胧的，所有都看不见。一进去把四扇门都关上了之后，非常恐怖。它有2个氧气筒，一个大的，一个小的，放在我两边的。我做个手势就停了，看了，然后我就是拿氧气筒吸。那个时候呢，他们想开门了，让我出去，这个门开不了。为什么？因为我演戏的时候把这个门锁了，他们打不开。后来还好开后面的门，我出去。这其实就是作为一个演员他本能的一种职业道德。就如今看来是会觉得了不起，但当时你们会认为就是一个应该的，对啊，应该做的。现在如果还这样的话，你会同意吗？现在这个年龄没别人不会了。你说你是一个连地下室都不愿意去的，听音乐都不愿意去地下室的一个人吗？对对对对对，我是因为这是我一份工作，
川戏里面除了那个水底还有一些都挺危险的，比如说我们在菲律宾七楼有个斜的屋顶，然后呢它屋顶的尽头有个墙壁，我要在上面逃跑，砰砰砰，我一边走一边开枪，后面有人追我，墙壁上面都有反应弹，当时真的是这个反应弹弹到我的眼睛了，就受伤了。这个不是很大问题，大问题就是那个斜棚，就没有安全。你七楼，如果你滚下去，你就会杀去七楼。回想以前都真的挺拼搏的，而且那样的环境，你们都有一种先天就是很敬业。必须的，如果你不听话，你很快你就血偿了嘛，你就没戏拍的了。那类似于这样，就拍摄过程当中很难忘的经历，其实几乎每一部戏里面都有。先生贵姓？比如说难忘在哪里？难忘的是我第一次穿丝袜，把它一个手指把它插穿了。对我来说也是挺大的一个考验，因为我那么高大，去演一个女人，感觉上有点勉强啊。可是我尽量克服，我要把我的心态要弄得很好，因为我还得演一个围村里面的村长嘛。他的脾气啊，各方面都跟那个女人完全不一样的。我记得我有一次拍的时候呢，我是跟另外一个女演员演的，在餐厅里面聊天说话的。然后呢，我们还是没拍的时候，那个女演员她说：“哎呀，今天又跟人妖拍戏了，哎呀，真的，她说我气死我。”可是也没什么，我记得她说笑，可是她没想过，就是如果你是我，你会有什么感受的？哎，这点我很好奇，一个男演员去演一个女性角色，他需要克服的内心障碍会比一个女演员演一个男性角色会要多吗？要多，我认为，因为很多时候你女生扮男装会觉得哇好帅哦，可是男人演女人的，首先一定要漂亮才会心态上比较舒服。如果觉得哎呀你还是比较高大比较粗或者什么，像他说的人妖什么什么，不应该这样说，不对的。你是应该知道作为一个演员的心态他是很脆弱的。我刚刚说演员内心是脆弱，就是当你说我是人妖的时候，可能在某种程度否定我此刻扮演这个角色，我的造型，我的整体状态，你会认为我不像。没错，他完全否定你的，我怎么演下去啊，是吗？可是我当时也没说什么，就我就把他咽了下去。就你的性格还是个比较，就你不会去怼他。关键现在可能会。现在会吗？那个时候我觉得浪费时间。其实《先生贵姓》那部戏是蛮超前的，现在看。对对对，是的，我挺喜欢那部戏的。它是98年，因为那年我很忙很忙，我还肝炎，而且甲型，这不是乙型。但肝炎是需要休息，是不能累的。对呀。但是你得肝炎期间还是在拍戏吗？差不多拍完那个《神探李奇》，就发现肝炎，然后就进了医院一个星期。当中呢已经知道我要拍《先生贵姓》的，然后监制他们来医院找我，问我能不能拍。我后来考虑了一天吧，还是拍吧，因为我觉得很难得，就你舍不得放过一个好的角色跟机会。扮女生几乎很少会这样，没有这样的戏的，很少。罗嘉良，对，岁月流声。其实我是送给你的啊，谢谢。我里面的写了东西啊，谢谢。可是因为那个角色太特别了，正在拍的时候，监制都已经说了，他说罗嘉良这部戏肯定会红，我天花板了，再不能做些什么。我已经演了那么多不错的戏了，又拿了那么多奖了，见好就收了。见好就收。鲁豫有约一日行提醒您稍后更精彩。鲁豫有约一日行提醒您节目正在继续。吃燕窝就选燕之屋，本节目由26年专注高品质燕窝的燕之屋冠名播出。豆奶牛奶换着喝，营养更均衡，本节目由豆本豆豆奶特约播出。探索太空新时代，本节目由立兴冻干榴莲赞助播出。这里我的天地有点小。很好了。每天晚上在这里玩。这些管子是，这些都是手工做的，是用来防干扰，因为声音它会有很多杂音会干扰你的声音，不干净的话呢，你就不好听了，或者是有一些东西会 loss。对，然后这些机器都是做的，
我的朋友有个龙哥，他帮我做的，然后喇叭已经陪了我十几年的了。然后包括你的墙是不是要经过特殊的处理？对对对，这个是壁布，它是布，然后呢也需要有纹路，那些纹路也需要是这样的。因为我去有些人家里面看过他们的那种音响是墙上会需要贴特别东西，然后确保声音反射的时候能够形成最佳的效果。因为我们发烧友嘛，我们玩了的希望尽量不要加那些东西，因为那些东西它会吸收一些高音啊，把某一些东西吸掉。那里有一些细节你可能听不见，听不到。你也访问过360，我看了这个访问。对，就他告诉我他在装修，他就说那个声音还不太好，就是因为墙上的那种邓丽君声音的，对，声音的反射呀什么的。对对对，就这个屋子把低音给弄没了，然后呢高音又吸走了一部分，所以就声音就显得比较干。其实我这个房间是很难调的，因为它几乎是四方形。四方形不好吗？不好，起码你是长方形。本来我是有假的天花的，我把它打掉了，因为不够高，高度也是很重要。所以他现在这些线，他现在帮我，因为他做得很好，很多物理啊，他那些东西他懂，所以起码我能调。这个线就必须要这样子摆放，不能够有任何的挪动。因为比方说你要打扫，需要吸尘或什么的话，这边绝不能动。这里不能动，我自己擦，不能不摸我的喇叭，尤其喇叭呢，它因为音响是震荡嘛。很轻的力，比如说这样一拍，它声音就不一样了。你要找到最好听的位置吧。当然你怎么去厘定它好不好听呢？就比如说交响乐，以前我很喜欢听交响乐，我会常常去香港大会堂去看，我要听现场，我要听这个 violin 这个小提琴是这个声音的，低音鼓是什么声音的，你就把它大概记住。你调的时候我尽量调回那种声音出来。当然还有一点，因为我也是唱歌嘛，所以我很多时候会追那个感情。比如说唱歌我会听这里他不应该这样唱，好像力不够，我就慢慢调，调出来其实他有的。对。那你成为发烧友有多长时间了？就大概79年出来工作开始吧，那个时候钱不多，就买一些比较便宜了。后来就越买越贵了，以前比较疯狂。听一下吧。好，对，我正好想知道怎么样。好，我最主要听一个叫赵鹏的低音炮。我买了这套 CD 之后呢，才认识我老婆的。哇，所以陪了我好多年了，十几年。我可以听一下他唱的《月亮代表我的心》。两个都是送给你的，谢谢，对，不客气。天地豪情，哎呀，记忆都回来了，谢谢。对，不客气，谢谢你来。哎呀，这个、太好了。对，我们可以先听一下。我拿我另外一张来。好。我注意到这里面的确是你自己精心调试过的，就那个管子下面放两个卫生纸的卷儿。对，没错。一定是那个高度是最好的。对，还有它的那个震荡。就只有这个质地的才能够对，震荡比较好，很好的能够托住它。对，以前都用过不同的东西，都试过，然后也尽量那些数码线啊，跟那讯号线不要跟电源线搭在一起，就不要接触。包括你宁可自己很不方便，每次跪在那儿去换，对，但这个位置，对，这个高度就只能如此。没错，大概这样。天地有情，创世纪，对，主题曲，对，谢谢。
感情难明，感觉无言，谁又可跟我感应？是你用心到神经的我，然后宇宙里冲。我确实没想过去演戏，因为我很怕表现自己。所以一开始你去做演员做表演，你没有想过我要红或不红这样的问题？一开始做的时候我就希望我红了，拍到十年吧，还没到十年的时候还没红啊。但是那十年就你一年一年过之后，人的心态每年都会有不一样，对吧？因为刚刚演戏的时候很木讷，对我来说也是压力挺大的。过了一段时间，就是因为有机会找我演反派，演反派就开始比较好了。96年《天地男红》也是反派。其实很多演员他有点介意演反派，是因为我很怕被定型。可是因为那个角色太特别了，正在拍的时候，监制都已经说了，他说罗嘉良这部戏肯定会红。你是在 TVB 创下很多第一历史的那个人吗？对，一次大奖，然后两次，然后三次。你那个下流死肥仔，难兄难弟。首先多谢观众对我的支持，其次就是多谢 TVB 这么多年对我的栽培和给我的机会。你入了 TVB 多少年啊？讲下。11年。罗嘉良，天地豪情。流金岁月，罗嘉良。其实我最惊讶是第二次。为什么？我觉得挺难的，因为神仙打架，然后有很多好戏。真的神仙打架。神仙打架。欧阳震华，何昌师姐。可唔可以为咗啲观众？林保怡，妙手仁心。吴启华，妙手仁心。古天乐，美味天王。当然，天地豪情拿的，天地豪情收视率非常好嘛，第一嘛。嗯。你觉得挺好，谢谢 TVB。嗯。然后明天继续工作。继续工作，进棚吧你。你当时认为你在 TVB 会一直拍下去吗？不会，还是选择离开嘛。为什么一定会离开？因为我知道，如果我这样下去的话，都这样了，就是我已经成为天花板了。对了，我天花板了，再不能做些什么了。其实我已经演了那么多不错的戏了，又拿那么多奖了，见好就收了。见好就收。但你从想过要离开 TVB 到最后真正离开 TVB 中间过了多长时间？其实没多久，我拿了第三次师弟的时候吧，我就开始想这个事情。为什么？因为《创世纪》当时在内地非常火嘛，赶快上来发展了。嗯，但有时候其实这种离开也是需要一些勇气，结束以前的一段生活，那个生活是我很习惯的，是安全的。大树，那株大树，对，很安稳的。就你不会赚到太大的钱，但是它足够让你过还不错的一个生活，还不错的，还可以的，不会死的。可是你不愿意永远这样，没意思了。那个运作已经都那么多年了，我走的时候17年。也累了嘛，也应该改一下环境嘛。嗯，比如说我出来谈合约，我就会有时间睡觉啊，我有时间看剧本啊，看东西啊，对吧？我只有一点，就是告诉自己，有时间的时候别出去玩，别出去喝酒，就这一点。嗯，你离开无线有具体的某一天吗？还就是我真的忘了我是怎么离开的。比较深刻就是他有个 locker 给你嘛，放东西的。你要把你的把 locker 所有东西清掉，然后把什么钥匙、把一些卡就拿上去给什么部门的什么的，才可以走。会有一些感慨的，就是那么多年，心里会想，我还记得我的 locker 的位置，我那个位置非常好，就是一进去两边都有 locker， 我就是左手边第一个，是上面的第一个，不是下面。然后走的时候把。因为里面很多信的都寄给我的那些影迷，我要把所有的信都收起来，然后我就带走了，有一点点失落的，因为那么多好朋友都走了嘛，不见了嘛。但你看，这就是我觉得它很可贵的一点，
其实在里面，我不管你是罗家良还是一个新人，我们 locker 大小是一样的，一样的，一样的。虽然你说我的位置比较好，但 locker 的位置无所谓好不好？对对对，就是大家都很平等，很平等的，真的没什么特权。演员之间也不会有像外面写的那种什么矛盾，然后勾心斗角。没有，我认为我没有，没意义的，也没有人会花时间去搞这个东西。你搞这个没人理你，反而对你不好的。你玩这些，因为老实讲，谁都不傻，对吗？人都那么大了，我们是演戏的，一看就知道你在搞什么。你刚刚到内地发展，一开始也需要经历一个适应的过程。需要，首先语言就是一个很大的障碍，拍戏也差不多，其实跟香港都差不多，可是就是一个环境，换了一个环境之后，我就需要时间适应的，有一些习惯呢，有一些笑点，可能跟香港不一样，但是可能不会像你在 TVB 那样，就是一旦有剧本之后，首先想到就是你 TVB 一哥，就这种心态的转变，你需要去适应吗？不需要，因为我从来不会想这个东西。比如说我是 TVB 一哥，谢谢他们的这样子去说，可是我还是要把我的戏演好。哎，讲到一哥这个称呼，从哪部戏开始叫你 TVB 一哥的？我也不知道，这个词应该是报纸传媒写的，应该是。那在你刚开始到 TVB 的时候，一哥是谁啊？没有一哥，所以你就是唯一的一哥。陈豪说的。那当这个词传到你耳朵里的时候，你会觉得哦，我哇，哎，咁搞，真的。我觉得这都是一个形容词。那到你这个阶段，就像你说的，我现在就是享受生活是比较重要的。对啊，对啊。然后没有太大的野心。可以这么说吧。所以你现在是个心态非常平稳的一个人。享受我现在家庭生活。太好了，太好了，我太幸运了，真的太好了。我很少能够听到有人就特别满足的说：“哎呀，我的生活太好了，是吧？太幸运了，真的很幸运。”你跟你太太相处的秘诀是什么？其实我觉得是不断的学习，学习包容，学习欣赏，学习不要吵架。我们都常常通微信的，都会有交代，所有东西都沟通好啊，应该怎么样啊，然后什么事都会商量。他也爱做瑜伽。他上面有个瑜伽那些绳子啊什么的，头倒立啊什么的都做得很好。他我感觉这些年拍戏也没有那么的频繁，没有那么的多，没怎么拍了。他刚刚有一个长沙夜生活，他现在因为女儿，很多时候也不让他去拍戏，不让他走。现在我们是非常好，很和谐。妇女节2月14号情人节送花是肯定的。是你常买花的地方？对，它很多花都是荷兰的花好，啊，又漂亮。您好，介绍一下，来 ，Coco 老板娘。哎，您好，您好 ，Coco， 您好，认识。新到了好多，新到的，对对对。哎，它为什么会颜色有渐变的？对，这个是厄瓜多尔玫瑰，他们那个运过来就这样，然后他们可能在那个土壤里对长的时候是技术处理。哦，所以我常常以为是假的。假的。对对对，以为是他不说的话，我染上去的。对，这个新到的，对，对，这个好芍药，这个芍药嘛。然后这个荷兰的新到的，那这个也好，这个也好，我要这个对。还要给您重新包一下吗？不用了，回去就查了。对，这样特别好。我看。对。这个你帮我包好一点，我直接送给他。对。这个。对，我就这个这些就行。我现在挑的都是最好的。最贵的。他只喜欢最贵的花。对，通常最好的也会最贵。对，送给你。谢谢。上班妇女节。哦，这好啊，谢谢谢谢。刚巧见到你喜欢。谢谢谢谢。对对。哦，谢谢。还有这个，我昨天已经定好了，对。真好。对，你放。好，太好，谢谢谢谢老板。不客气，不客气，谢谢。家良哥。他很好的。这全世界最美的百合了，对呀，太美了，就带回家了。
这也是您的蛋糕。对对对对。这个是小西瓜红芍药。芍药。就是芍药好特别。对。很少见它。芍药里最贵的。嗯。最贵。最贵的。给您定的最贵的。豆奶牛奶换着喝，营养更均衡。本节目由豆本豆豆奶特约播出。探索太空新时代，本节目由立星冻干榴莲赞助播出。有没有这么一个角色，作为演员演过之后，可能此生足矣？讲一个跟你合作过的对手，你会觉得演戏过程很难忘？我跟他拍挺开心的。我那年跟他拍，我学习到就是他也是必须把剧本讲明白了才能拍。在棚里面拍完一场戏，我非常不喜欢，总之很多问题。出门我这我剧本我就啪扔地上去就走人了，走几步也被把他捡起来了。鲁豫有约一日行，提醒您稍后更精彩。鲁豫有约一日行，提醒您节目正在继续。吃燕窝就选燕之屋，本节目由26年专注高品质燕窝的燕之屋冠名播出。在你心里，你认为你的代表作是哪一部？还是创世纪吧。我常碰到影迷和 fans 都会说，因为创世纪就改变了他的人生，或者对很多事情的看法。说出三个对你比较有影响的人或者是事。第一当然是我老婆了，她让我今天更平和。然后第二个我女儿呢，他也是让我平和的其中一个人，有了他之后我很有满足感。然后三我儿子呢，他现在在加拿大，他学导演。哦，可以是同行了。对，孩子这行，对，然后就快毕业了。对，他也是影响我，就让我就更加知道跟他的相处应该用什么方法。因为很多时候他拍什么东西他都会问我，他说如果你对着这样的演员你会怎么处理啊什么，也是非常温暖非常满足非常开心的事。跟我儿子沟通的时候，他认为他爸爸是个怎样的演员？他很欣赏我。他跟我说过 nice 他跟我说过他很想拍我，希望有一天能拍他爸爸。OK。 有没有这么一个角色，作为演员演过之后可能此生足矣？那肯定很多人说过教父了，我三个都想演。如果要选的话还是 Al Pacino 那个角色。所以他也是你最欣赏的演员 Al Pacino 之一。Robert De Niro。 Robert De Niro。 还有一个 Daniel Day-Lewis。 Daniel Day-Lewis 我也喜欢，太厉害了，他演什么像什么。真的是。可以讲一个跟你合作过的对手你会觉得演戏过程很难忘，比如吴镇宇算是一个。对，我跟他拍挺开心的。我那年跟他拍，我学习到就是他也是必须把剧本想明白了才能拍。如果中间有怀疑的话他不会拍的。这个其实蛮难做到的。因为很多人就怕会说哎呀，我因为是名演员在现场，如果我太多要求会很容易被人说你不配合。对，或者你是戏霸。他坚持的他不管的。他只会有时候可能有一些让他生气的，他可能没有在现场发脾气。我曾经试过他不高兴，好像他冲上云霄了，然后突然间看到他就从棚里面出来很生气的样子，然后就踢了垃圾桶，不锈钢的，挺大的，他就啪踢了垃圾桶。我就看到我走过去，发现什么事啊？真的不对啊，不对，我跟他一起踢，啪，挺好玩的。我觉得这 OK 的，就我有脾气，我不是对人发，我是对垃圾桶发。他没有对人发 ，OK 的。我有时候也是在棚里面拍完一场戏，我非常不喜欢，总之很多问题。出门我剧本我就啪扔地上去，砸就走人了，走几步也被把他捡起来了。吴镇宇他性格很有意思，还有谁？对，比如说陈景鸿啊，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人，他就很多理念，他常常说很多很多，他是一个有点那种学院派的感觉，是吗？对对对，学院派，他本身就是对，本身学院派，爱分析，爱说不能这么做，不能这么说。我曾经有一次，我拍《创世纪》的时候，跟郭晶安在我的办公室里面，最后一场戏了。然后他又提出问题了嘛，跟导演聊，哎呀，我就在旁边，哎，快点嘛。然后他说了5分多钟，我就过去了，我说哎呀，
不这样嘛，这样可以吗？啊，不要再浪费时间了，我明天六点了开工了，嗯，别再搞了，有时候我会忍不住。对，他这种理想主义的人，如果去那样的一个环境当中拍戏的话，他也会很困惑，因为达不到他的要求。但是你们在 TVB 拍戏的那个状态根本就不可能达到那个要求，不可能的，需要有时间去研究的很多东西。有很多东西呢，我认为有一些戏可能你这样演出来也不会有问题的，因为有时候你分析到那么有道理，其实你平时生活没有那么多道理的。嗯，所以他那个理想主义色彩我会明白，就他会有他会比较辛苦了，对，他会辛苦，他后来就回到家庭照顾孩子的陈景鸿，对吧？我后来还挺尊敬他那种生活选择，对。他其实当时在 TVB 会有很好的发展，可以继续在拍戏，但就特别毅然决然的专门去照顾孩子，照顾他儿子。对，现在他儿子很好啊，没事的很好，都是因为他，对，很难的。前几年我见过他，吃过饭，他可以的，挺好的。嗯。你看，就是人真的是不同的场景，就像不同场戏一样。你说当年在 TVB 片场，然后现在在北京这个环境里面，对，不同阶段很多变化，可是我们看到的都是好的变化，一步比一步好。你没有之前不好，可能你就没有今天的那这种好了。你知道这个辛苦，那种辛苦，你熬过来，你才有今天嘛。对。我感觉罗嘉良在北京呈现的状态跟当年在 TVB 特别拼的那种状态是完全不同的，就是人变得更生活化，照顾孩子，然后享受天伦之乐，要补一补年轻的时候因为没日没夜的赶剧集完全忽略掉的那种生活，变得非常放松，很让人羡慕的一种享受生活的状态。他呈现出的那种挺与世无争的态度，我又欣赏又有些觉得哇，这是人生很高的一个境界。如果您错过今天的直播节目内容，请看福建 IPTV 宽带智能电视点播回看更多精彩内容。获取更多权威信息资讯服务，请关注福建省人民政府新闻办公室官方微信公众号福建发布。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上微博参与鲁幼园一日行话题讨论，分享你的观后感吧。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凤凰网娱乐、网易新闻、网易号、网易时讯、网易时尚、腾讯看点、猫扑娱乐网、晨报新闻、半岛都市报、每日经济新闻、中国综艺网、头条娱乐、东方娱乐网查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欢迎下载凤凰新闻客户端、一点资讯、今日头条、腾讯看点、黑鱼 APP、小鱼 APP、智鱼 APP、成果娱乐获取本节目更多信息。